贵宾致辞。我们有请桃园市政府副秘书长邱俊民先生上台致辞。尊敬的莲生活佛，各位上师，各位善信大德，大家午安，阿弥陀佛。我是桃园市政府副秘书长邱俊民，今天代表郑文灿市长地主的身份呢，欢迎大家来到龟山的体育大学综合体育馆来办这一场真佛宗龙树菩萨护国息灾祈福超度大法会，感到非常的荣幸。我想在地主这样的一个身份上，我们必须对这个法会呢有很多的期待，也很多的关心。那大家都知道，龙树菩萨在中国被誉为八宗共主，藏传佛教四大教派都推崇龙树菩萨的中观思想。中观论呢，给现代人的启示是：做人要低调，交朋友要谨慎，要勇于承认错误。如何看待自己、认识自己、完善自己，要有自知之明，不能妄自尊大。我想这样的一个教义，跟我们施政，我想这是非常有连结的。那今天，我们再看看中观堂秉持根本上师莲生活佛的教导，真心办道，与道合一，落实在所有的法务上，我想就是提供大众一个以教育、实修、菩萨心为精神核心的全方位道场，让每一位来到中观堂的众生呢，都能得到智慧的增长跟诸佛光明的加持。那今天与会有这么多的善信大德，我们桃园市政府感到非常的荣幸，也非常的骄傲。在这边呢，代表郑文灿市长祝福莲生活佛师母身体健康，祝福所有的善信大德万事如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快乐，谢谢大家。再次掌声感谢副秘书长的致辞。接下来我们有请立委参选人于天先生上台致辞。尊敬的莲生活佛，各位法师以及在场所有各位善信大德，我们莲生活佛在全世界地球上有500多万的弟子，莲生活佛也在美国创立了雷藏寺。那这个雷藏寺呢，有很多漂流在外的这些侨胞，只要遇到困难，遇到他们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都会到雷藏寺来，我们莲生活佛都会免费的提供他吃住，甚至还会帮忙他们有法律的咨询，有很多种种的帮忙，所以带给很多海外
这些流浪的这些华侨这些侨胞们非常多的方便。在台湾，我们莲生活佛每一年也都赞助有1500名以上的贫苦的这些孤儿们。其实要讲到莲生活佛的慈悲心，他所做的善事，一时间真的是讲不完。我真的很希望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的慈悲心，那我们台湾甚至中国大陆甚至是全世界的人，只要有这个慈悲心，我相信都会非常和平的相处在一起，对不对？我本来想要自我宣传一下在三重选举的选情，但是今天看到这么隆重而且庄严的法会，我就不讲了。我希望我们所有的人都要跟我们莲生活佛一样，每个人都具备慈悲心，那我相信这个世界上就没有纷争。我要祝福我们莲生活佛弟子会越来越多，然后在座的每一位大德都有着慈悲心，然后去照顾其他需要照顾的人。非常感谢给我这个机会站在台上，谢谢各位。再次掌声感谢于天先生的致辞。